点绛唇，寂寞深闺。寂寞深闺，柔肠一寸愁千缕。惜春春去，几点催花雨。已变阑干，只是无情绪。人何处，连天衰草，望断归来路。点绛唇，寂寞深闺是宋代女词人李清照的作品。此词上片写伤春之情，下片写伤别之情，刻画出一个爱情专注执着、情感真挚细腻的深闺思妇的形象。全词情词并盛，神韵悠然，层层深入地写出了让人肝肠寸断的千缕浓愁、寂寞愁、伤春愁、伤别愁以及盼归愁。愛他怎麼想到這麼恐怖？對綠燈去哀求哭訴。然而天父並未體恤好人，到我睜開眼，無明燈指引。我愛主，為何任我身邊愛人離棄了我下了車？你怎